深山鬼村，我是一个旅游爱好者，平时很喜欢去旅游，特别是喜欢去有森林的地方。似乎在这些地方，我能感觉到自己和自然之间的关系一样。这一次我们4个人来到了这个叫做大平的深山里。这一次运气不算好，指北针坏了，同时电子仪器也都坏得差不多了。和我一起的人有一个我不认识，另外2个，一个叫做李峰，另外一个是王胖。那个我不认识的人就是王胖带来的。这小子还算懂事，被困了之后并没有慌张，只是一路跟着我们。在这种深山里，没有指北针根本就不能辨别出方向。如果要靠星星判断方向，这不实际。已经有好几天晚上没有星星了，这里晚上的雾很大，就算出现星星，我们能不能看见不还是一码事。现在关键的不是找到出路，应该说是找到食物。这山中吃的虽然多，但是很难判断是不是有毒的。好在李峰小时候是在农村里长大的，对于那种抓鸟的小型机关做得很熟练。这几天我们都靠着他抓的鸟维持着生命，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时间久了，我们肯定是会生病的。一旦在这深山中生病，就意味着生命走到头了。所以这几天我们还是不断地朝着前面走着，想要靠运气走出这大山。今天是我们在这深山中的第9天，我走在最前面，其他人跟着我。现在我们的气氛有些安静，谁都不想多说话。快看！王胖叫了一声，我们赶紧顺着他所指的方向看过去。就在那个方向有着一座坟，虽说墓碑已经看不见了，但是那种形状完全可以说明那就是坟。我赶紧跑了过去，坟的上面还有一些纸钱。看到了纸钱，我终于松了一口气。虽说纸钱看样子有好几年了，但是这至少能够证明不远的地方一定有人烟。这不是一座孤坟。人非常饿和非常累的时候，脑子是特别清楚的，智商也是最高的时候。他们几个也和我想到了一起，我们立即便是分散开来，走到了4个方向。这么做是想看看村庄在什么位置。5分钟后，我们回到了这座坟前。这时的王胖一脸的笑容，看来他找到村子了。在王胖的带领下，我们朝着那村子走去。王胖，你刚才进村了吗？我站在王胖的身后问。王胖笑了笑说，刚才有些激动，没有进村，不过村子挺大的，有10几户人家。我有些疑惑，又说不出是什么原因，只能是跟着王胖走着。我们走上了一个山坡，然后王胖指着前面几百米外的老房子，对我们说，就是这儿，你们看。我们3个把目光转过去，李峰和我同时咬牙，差点想要一脚踹死这胖子。王胖还没意识到什么情况，一脸的笑着说，这种村里一定有老腊肉，一会叫老乡炒个青椒腊肉。说完之后，他还看了看我们，一看到我们的表情，他就问道，你们干嘛这表情啊？我眉头一皱，不想理这胖子。李峰站出来推了胖子一下，然后小声地说，你他妈怎么把我们带到这种地方来了？胖子还是没懂，我终于忍不住要给他解释了。村旁一个菜地都没有，村里没有烟，你觉得这是什么地方？对我们这种经常在深山中玩的人来说，这种村庄叫做鬼村，都是荒废了很多年的村子。这种村子里常年没有人，也没人知道它为什么会没有人。反正进去的人全身都会不舒服，如果不快点离开，根本不可能有好下场。胖子终于意识到了，刚才他是饿晕了，馋晕了。反应过来之后，他就想回头走了。我一把拉住了他，说不急，去村里看看，有可能有我们能用到的东西。鬼村虽然恐怖，但是现在是大白天，我们几个大老爷们还能被这些吓到吗？现在关键的是找到能存活下去，
或者能让我出去的工具。他们三个对视了一眼，大家也都不是胆小的人，我都这么说了，也就一咬牙跟在了我的后面。我们就像是鬼子进村一样，在这村子里扫荡了起来。可惜这村里似乎是人们主动搬离，这里的东西都收拾得很干净，根本就没有留下什么有价值的东西。最后我们又在村口汇合，除了李峰拿了一些绳子，我们根本就没有收获。我们几个离开了这里，朝着山上走去，站得高看得远，也许山上能看到别的地方的村庄。走在这大山中，虽说现在被困，可还是能感受到一种别样的美，属于自然的美。我们走着走着，天色渐渐的就黑了下来，晚上没有下雨，我们随便搭个窝棚或者露天，就能睡一觉了。在这时，我们点了一堆篝火，围着火堆坐了起来。李峰拿出了下午抓的几只鸟，在火上烤着。胖子从包里拿出了最后一点零食，打开吃了起来。我站起身看了看周围，深吸了一口气。深山中虽然美好，但是也很危险啊！那是什么？我突然看到了一道影子，从我前面不远的地方晃过。我赶紧大叫一声：有东西！这深山中有很多动物，熊也是有的。这时候要是被熊攻击，可就完了。他们三个听到我的吼声，抓起身旁的棒子就站了起来，四处张望着。那个影子又从我眼前晃了一下，这一次我看清楚了，这好像是个人影。我直接就朝着影子冲去，他的速度很快，追了没一会我就找不到他了。同时我也在这深山中迷路了。胖子李芳，我大声地叫着，可是没有人理我。我循着记忆中的方向返回去，突然一滴液体落在了我的脑袋上。我抬起头一看，吓得我差点栽倒在地上。只见一坨红色的肉就悬挂在我的上方。我回过神来仔细一看，这一看彻底是把我吓得背过了气。这坨肉有脸，不过没有皮，通过轮廓我能辨认出这就是胖子带来的那个人。我赶紧转身就跑，不管这人是怎么死的，我只知道现在我非常的危险。我努力地跑着，我的后面居然在这时出现了大笑一般的声音。我不知道跑了多久，最后我体力不支倒在了地上。我能感觉到死亡离我越来越近，一阵风声冲我冲来。然而就在这时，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喊声：找到人了！我转过脸看着不远处的手电筒亮光，好在我们进山的时候在当地的警察局备案了，时间到了，没有见到我们离开深山，于是警察就来寻找我们了结。局就如同我想到的，只有我一个人活了下来。我原本以为是被什么猛兽袭击，那笑声是我听到的幻觉，但是警察告诉了我一件事，让我再也不想去任何深山探险。我们几个被发现的地方就在离孤村不到100米的地方，也就是说我们走了一天也没有走出100米。自杀森林，这是一座会吃人的森林，每个进去的人最后都会上吊死，再也出不来。奇怪的是，来的人一年比一年多，仿佛是这座森林的胃口变大了。这天晚上，森林里走进一个双眼无神、精神涣散的男生。男生的名字叫永晨，刚刚经历事业和爱情的双重打击，每天饮酒度日，家人怎么劝都不听。喝完酒后的永晨还不想回家，只好到处乱逛打发时间。走着走着，他好像听到了前女友的声音，从不远处隐约叫着他的名字。一心想复合的他立刻往声音传来的方向跑去，以为是前女友打算跟自己复合。跑了很久，已经有点疲乏了，可还没见到前女友。不过声音倒是越发的清晰。此时的他已经来到那片传说中的吃人森林，但因为对这些事他不太上心，所以也不知道这座森林有多可怕，头也不回的就往森林里走去。森林是个阳光照射较为稀少的地方，所以阴气会很重，特别是在晚上。
总会酝酿出很多一般人不知道的东西。进了森林，永晨循着声音继续寻找前女友的身影。声音虽是越发的清晰，可也变得很飘渺，仿佛是从很远的地方传来的。走进这个森林，永晨也很是害怕，不知道是不是自己的幻觉。他总能听到人在不同情况下死亡前发出的声音，而前女友的声音却越来越模糊。也不知走了多久，永晨来到树林里的一片难得的空地上。空地上有一棵葱郁的大树，树叶不时因为风吹过而发出沙沙声，而前女友的声音已经彻底消失。永晨还没弄清楚发生了什么事，眼前就凭空出现了一个女生。从背影和打扮上看，正是前女友。永晨连忙走上前去，问她怎么会在这里，而女友则是一脸泪痕地看着他。注意一看，身体竟是半透明的。永晨吓了一跳，以为是女友已经死了，只剩下灵魂。殊不知那只是森林里的幻觉，一个为了夺取他生命所布下的局。永晨，我死了，我是被人吊死的。这个假冒女友边说边流下眼泪，让永晨很是心疼，想上前抱着她，他却退后了几步，然后面带愁容地说：我们已经阴阳两隔了，如果你还想跟我在一起，就要用同样的死法，你愿意吗？永晨虽然很想和前女友复合，但对于死，他倒是没想过，只是愣了一下，呆呆地看着前女友。前女友泪眼婆娑地靠近他，如催眠般地说道：你现在的事业也很不顺利，每天都那么痛苦，但如果你和我在一起的话，我们就能每天都在这片森林里过潇洒的日子，也不用再为生活愁苦了，不是很好吗？听了他的话，永晨不禁点了点头，手上不知何时已经多了一条上吊专用的绳子。在前女友的催促下，他用这条绳子将自己吊在了树下，结束了生命。永晨的家人在他失踪后四处寻找，但就是一点消息都没有。永晨的表哥常浩是个警察，对这件事情就更加关心了。事情发生了1个星期，他依旧在四处寻找。回到家他真的很累，洗漱过后就躺在床上沉沉睡去。睡梦中，他看到永成哭着出现在一片森林里，嘴里不停说着一个字，但就是发不出声音。当他醒来后，不断回想那个字的嘴型，想了很久才想到家这个字。他突然想起永晨家附近有一座有名的自杀森林，永晨会不会在那自杀或被人杀死了？回到警局，他迅速调阅了他消失那一天家附近的监控录像，又看了一遍，最后得出结论，那个森林一定有问题。但由于那个森林实在太有名了，所以就连警察都不敢随便靠近啊，更别说深入森林寻找永晨的踪迹了。但因为这个梦，永晨的表哥还是觉得有必要去查看一下。他特意找了1年中阳气最旺的日子，带了一大堆能为自己标记路的东西，进入森林，免得在里面迷路了。不顾众人的劝阻，在临近中午的前1个小时进入了森林。森林里看起来到处都一样，为了不让自己迷路，永晨的表哥用绳子将经过的地方每隔一段距离就用粗粗的麻绳子绑起来，这些麻绳不容易因外力被扯断，要沿路返回也容易得多。因为没有森林的地形图，他只能漫无目的的一边叫着永晨的名字，一边往森林里走。也不知道走了多久，他突然听到了永晨叫他表哥的声音。奇怪的是，声音竟是从4面8方传来的，让他无法确定永晨的位置。表哥，回去吧，别找我了。声音此起彼伏，不断围绕在他四周，让他觉得有点心惊胆跳，觉得永晨可能已经凶多吉少了。虽然他很想找到表弟的尸体，但他也知道这座森林有多可怕，开始有点胆怯了。面对歹徒悍匪的时候，因为都是实在的东西，他还能壮着胆子去和他们搏斗。
可面对未知的东西，大家都会有莫名的恐惧。说不怕的人，遇到的时候总是跑得特别快的。无奈之下，他还是决定听永晨的话，转身准备离开。但这一切似乎太迟了。等他转身的时候，才发现原本用来标记路途的绳子竟消失不见了，周围也起了大雾，能见度只有几米而已。即便他多留了个心眼，在树上用油漆做了标记，但此时要找到那些标记已经变得有点困难。而且更不可思议的是，那些用来标记的油漆全都消失不见了，树上也没有留下半点痕迹，可树皮却还在。表哥无法解释这一诡异的现象，更不知道现在该怎么出去。正当他在慌忙中，雾渐渐散开了，出现在眼前的竟是他在梦中看到永晨出现的地方。永晨的尸体依旧挂在树上，并且已经开始腐烂了。看到永晨的尸体，表哥很是难过，连忙想办法将尸体放下来。还没找到根据，他就听到啪的一声，永晨用来上吊的绳子竟然断掉了，尸体也掉下来。表哥刚想上前查看，耳边突然有个声音对他说：“你从小和母亲相依为命过得那么凄苦，为什么不结束生命，和我们永远留在这里呢？”这具有诱惑力的声音让他瞬间失了神，拿起绳子扔到树上，准备成为下一个森林里的食物。鬼伯伯、小勇和小静是一对喜欢远足探险的学生情侣，只要他们一有时间，必然是在远足的路上，享受着沿途的美景和美好的心情。这片神秘的树林他们早就想来了，现在终于找到了机会，必须要进去看看这里面究竟是个什么样的地方。不过现在他们后悔了，这一片丛林实在是太大了，他们走了2天都没有走出来。而就在这个关键时候，指南针又坏了，手机也没有讯号，他们等于是完全被孤立在了这里。眼看着夕阳西下，2个人紧张起来。他们都是青春年少，可不想把生命交付在这么个荒凉的地方。不过就在他们感到无助的时候，忽然看见在前面不远处的大树下面有一座小木屋。木屋不大，而且看来已经有些年头了，非常破旧。有房子太好了，咱们进去问问，说不定房子的主人知道出去的路。小勇很是兴奋，可这房子这么破，里面会有人吗？小静担心地说：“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吗？”小勇说着，拉起小静，轻轻推开了小木屋的门。让他们没有想到的是，这小木屋外面看上虽然残破，屋子里面却很不一样了。虽然不是很干净，但很明显不久之前是有人的，因为炭火还热，旁边锅里的水还没完全冷却。太好了，这里有人，咱们有救了。小勇一边说一边过来舀水喝。小静也安下心来，喝了些水，坐下来休息，一直等到天色完全黑下来。2人终于听到木门外面传来缓慢的脚步声。小勇急忙打开门一看，只见一个身穿黑衣的老婆婆拄着一根拐杖走了进来。老婆婆您好，您是这里的房主吧？我们是过路人，累了暂时在这里借住一下。小勇有些语无伦次，因为这老婆婆的长相实在是太恐怖了，脸上是那种极度不健康的白色，一道道深深的沟壑在上面纵横交错，而且见到他们并不惊讶，甚至一点表情流露都没有，就像是电影里的僵尸一样，让人感到非常恐怖。坐吧坐吧，别客气。老太太嘴唇微动，发出沙哑的声音：“谢谢您。”小勇和小静谨慎地坐在凳子上，不动眼珠地看着恐怖的老太太。“你们饿了吧？我做点吃的给你们。”老太太说着，转身到灶台边忙活起来。小勇这老太太好奇怪呀，我害怕。小静紧紧握着小勇的手说。小勇心里也有些发毛，但是他不相信什么怪力乱神，于是安慰道：“别怕，咱们还得等着老婆婆给咱们指路呢。更何况我也饿了，我想
老婆婆只是因为长期住在这山林里面，显得跟外面的人不太一样，放心吧。一会的功夫，屋子里忽然飘满了一股奇怪的味道，酸涩腐臭，还夹杂着烟火气息。不知道这老婆婆煮的究竟是什么东西。小勇和小静都忍不住捂住了鼻子，但是老婆婆好像并没有闻到什么奇怪的味道，将2个盘子摆在桌子上，并招呼2个人来吃饭。2人战战兢兢地坐在桌前看，瞬间吓得一身冷汗，因为那盘子里的菜都已经腐烂发黑，上面还有已经被炒熟的虫子。另一个盘子里的肉都是腐肉，被炒得黑乎乎的，就像从干尸身上扯下来的一样。吃饭了都，多吃点，别客气。老太太用沙哑的嗓子招呼着2个人。2碗米饭被递到了他们的手里，米饭已经腐败发黄，上面还有一片一片蓝白色的霉斑，这哪里是人吃的东西啊，实在是太恶心了。小勇和小静强忍着恶心，放下饭碗看着老婆婆。老婆婆却不在乎饭菜已经腐化变质，夹起一块肉放进干瘪的嘴里慢慢地嚼着。小静再也忍不住了，一转身吐了起来。老婆婆看着小静说，怎么了？婆婆做的菜不合你口味吗？小勇急忙站起身来，拉过吐得昏天黑地的小静，对老婆婆说，我们还有急事，要赶快找出路。对不起婆婆，打扰您了。说完拉着小静破门逃，也不知道跑了多久，2个人实在跑不动了，才停下脚步，大口地喘着气。小勇啊，刚才那老婆婆究竟是人是鬼呀？太可怕，太恶心了。小静依然心有余悸。小勇摆摆手说，我也不知道，太可怕了。小静看看四周黑黝黝的树林树，那咱们现在怎么办呢？小勇说，好在现在逃出来了，你不要害怕，咱们仔细找找，肯定能找到离开这树林子的路。2个人拿出随身带着的食物，吃了一些，休息了一会，便打开手电，开始寻找出去的道路。不过这林子实在太大了，2个人像无头苍蝇一样寻找了很久，还是一无所获。忽然小金看到前面林子里有隐隐约约有一点光亮，急忙把小勇叫了过来，2个人便朝着那光亮处走去。很快他们就发现那是烛光，被人举在胸前的烛光，而拿着那根蜡烛的正是那个恐怖的老太太。你们又迷路了吧？还是在这里住下吧。老太太僵尸一样的脸在烛光下显得更加阴森恐怖。2个人见状尖叫着转身就跑。这个时候2个人彻底慌了，他们哪见过这样的场面？而且那老婆婆怎么阴魂不散呢？难道说她是这树林里的妖怪恶魔，专门以人为食的那种？跑了几步，小静忽然一个趔起，摔倒在地。就在小勇扶她起来的时候，手电筒的光忽然照到了前面的一个东西。他们仔细一看，是一块半人高的石碑，上面竟然贴着那个僵尸老太太的照片，还写着生卒日期。原来她真的是鬼，她死了。小金吓得缩在小勇怀里，全身瑟瑟发抖。小勇也吓得不轻，不过他还是鼓起勇气说，你不要害怕，有我在这，你放心，我一定要把你送出去，大不了我跟那老妖婆子拼了。小静喉咙哽咽，一句话也说不出来，抱着小勇的脖子不停抽泣。忽然小勇注意到前面不远的地方出现了一点亮光，跟刚才老婆婆拿着的烛光一模一样。她又来了，怎么办呢？小勇，小金吓得泣不成声。小勇看着怀里被吓得瑟瑟发抖的女友，一股怒气突然冲上心头，拉着小静说，咱们过去看看，这老妖婆子究竟想干什么？如果她敢伤害你，我做鬼也不会放过她。可是这次那灯光并没有在原地等着他们，而是就在离他们不远的地方闪闪烁烁，一直追了很久，那光亮突然一闪就不见了。2个人这时候才发现，原来天色已经开始泛白。更让他们欣喜的是，他们居然走出了树林。
已经能看见乡村公路，就在离他们不远的地方。两个人顾不上已经疲惫的身体，急忙朝着公路跑过去，正好看到有一个人赶着驴车过来，便拦住求救。你们这是怎么了？看到两个人惊慌失措的样子，赶车人问道。小勇把之前树林里发生的事情说了一遍。赶车人说，你们确实是见鬼了，这林子里有鬼，我们村里人都知道。那老妖婆子究竟想干什么？小勇问道。不得无礼。赶车人说，那是僧婆婆，好人10几年前她老伴进了林子，结果就再也没有回来，活不见人，死不见尸的。僧婆婆很伤心，不顾家人反对，硬要住到林子里去，说要守着老伴，靠着儿女们偶尔送食物勉强度日。这么多年了，婆婆在那里，也不知道帮助了多少在林子里迷路的人。可是她已经死了呀，死了又怎样？你们想想，要不是孙婆婆那一点烛光，你们能走得出来吗？孙婆婆惊魂不灭，却从未害过人。小勇看了看小静，两个人都沉默了。第二天，两个人准备回学校去。临走之前，他们来到树林子边上，恭恭敬敬地给孙婆婆烧纸磕头。